很惊险，他没车的，他是单挂那个点的，还好这波没让黑人瑞克拿分啊。这边四打四要打起来了呀，双方都在口齿成了一片，手雷把他们先给放倒了，但是对方也还以颜色。护挡，各种道具的轰炸，顶楼这个人是扶不了的，除非封烟，封烟才能扶。各种消耗了，这个身位拉出来，再给一个手雷。那么在楼顶这个位置，第一时间还不太好补，对方爬下去想要扶一手。 现在高点视野，牛happy是站住了，但是对手Stammer马上就要爬下去了，再来一颗雷看能不能扶得掉。漂亮！哇，一雷双响，双响，Tick速想扶人，结果也吃了雷。这个雷非常精准啊，牛happy扶好人，剩下两个人都是在低点的，低贵纪念看这个雷，九八七，漂亮，这一枪，对方只剩下最后一个有生力量，而且位置已经锁定，一个大残血，没问题，飞天大射，还能扶。 好惊险的一波呀！刚刚手雷这边炸到那一刻，这波其实还好打的算是比较快的了，否则旁边会有队伍有想法。他坑的附近已经有很多的人了，冰冰刚才已经被 P 给摸掉了，现在 Hurricane 还剩最后一个。嗯，这最后一个主要是Genji在边缘卡的死死的呀，这一出枪，他应该不给分了，大概率不会给分了，他想尝试性的击倒。 对，看打两枪能不能挣扎一下。被 VP 抽了，他在后面等着蓝圈淘汰，结果 PU 一颗手雷给收不下了，是的，想不给分没有那么容易，确实。我开心，又开着车往圈里去赶了。一波扎点，要马上进坑了，压皮，猛的压皮，直接洗头洗掉。好，就这个坑，但旁边还有天际，原点有枪线的，一直在抽，天际残血。 看身上道具多不多啊！天际也要打这个坑的。对，看先反堵了一手，天际想要去的这个点位啊。牛happy已经把 VP 赶走了。是的。哎呦 ，Pero 又遇到了 Navi。两支队伍在这种圈边连续两波了，而且名字直接被补了。这个位置。向上方向去冲锋。马云龙一丝血，血量很低了，瞬间打两个。少盯到了马云龙，放倒对方两人，小心雷。举起这个手雷。 但 GX 这个时候想过来，Pyro收到这个信息啊，James 是放倒了Saber，那这样的话会阻挠 GX 往前去进的一个步伐，那给到了 Pyro 可以去腾出手去处理近点位置 Navi 的一个机会。GX 腿着摸人啊！我眼里又过来了，人数太多了，扫一波高塔迪，我左打右打又放倒了，他端起来了，但是现在只剩下他一个人啊，这背身屁股也来人了，就拿分了。 不管了，先补掉，想补这个人，烟友，这边还有一个啊，对面还是有枪线在支架的，这一波没有办法尽力去拿分了。Example 还在蓝圈里面的，最后也是倒在蓝圈内。好 ，Hero 和 Navi 一个都没有进到圈。Hero 这是一波两次伤害，但这边可移动面积还是比较大的 ，EP 这边想要第一时间得逞是比较困难的。 AP 很难打这个拳，一出来。哇哟，PU被放倒了，这边其他三兄弟。硬扎。不是，这PU这几天好像都有一点运气不佳，对吧？是的，头西子弹。哎，绕一波，想绕到车库去。车库打哪瓦没有放人。应该是东边那个马路反坡吧。得。 Esther 过来了，那东边学校里面已经没人了，Genji有个落杯的位置，但这个点还是会吃高点 GX 枪线啊。主要 GX 在这个顶位的话，可以去打到 Genji。对，Genji 这边又倒了一个啊，直接被补掉，这难收下了这一分。牛happy目前仍然保持了一个满编，而且 Genji 倒人这个信息他也吃得到。对，牛happy 还要忍一忍。得忍一个圈，不要被 TSM 打人啊。刚说完 ，Panta 把明明给击倒了。嗯，应该倒在车后可以扶的。 是，开心好像转移了波，来到南边的防空洞马路这一侧，过点被盯到了啊！现在就看能忍多久了。达纳瓦在这个点位的话，一直没有遭受到近点的撞击，看现在有没有队伍对他有想法。但这个时候呢，主要是他反扑还有 TSM 撞过来，从大仓这边撞的话 ，Liquid 要被淘汰。Liquid 直接一波环绕绕到大仓里面去，打他哇近点仓还能守得住吗？他之前大仓没放人，对他直接扎进去了，扎进肯定也会有想法。对，因为李逵笃定了这个位置你分踩，嗯，就算分踩，我人正面还是比较多的。TSM 和 VP 这一波架，天哪，这个雷拉环了。其实牛happy一直在边缘观察里面的情况到底如何。 VP 已经等待很久了，卢克一颗雷炸到 Sparrow， 等个机会，现在牛还一直在等机会。主要他现在人倒了，楠楠倒了，没事，能扶能扶。看一下还不会有这个继续的击倒啊？双方道具扔踩上来了，再倒一个，看一下又一波洗头，屁股后面的枪线一直在抽 ，Liquid 在打他，来了，找到一波
这边先顶到，后面队友别撞到，这边身上有三颗雷的托时间就够。还好没倒，打个包不要急。开，先抛个闪，小心枪。打底坡，侧面有枪线。很狠的开。这是 GBL 兰博的一个出枪，把 Perfect Tix 直接给放倒。GBL 也想过来，他们一直在看这里打架情况如何。当说楠楠倒，其实就是担心他们在服务人过程中稍微漏慢了一点点。哇，这个雷，周品言是把 Rama 直接给炸倒了，对面也是损失惨重。品言大招身上还有雷，幻神身上也有，而且幻神侧面把 TSM 这坑里面打完了，还有雷，还有雷，继续往前灌。这投掷物还有多少？再打一个，一颗闪雷直接灭掉了 VP。现在newhappy已经拿到了10个淘汰。GBL 还有 GBL 还有一个，刚才没有跳的。哎，小心，对方在护眼。现在在烟，左右都有人，没问题。稳住了，稳住了！那这样的话，反前波都是newhappy的，依旧满编。北边没有队伍了。OK， 12个淘汰。哇，这里就这分。千玺想干嘛？千玺是残编，不用怕他的。千玺这两个人想干嘛？送温暖，千玺。你敢来吗？你来送一波，谢谢千玺。谢谢您嘞，老铁的两分666，打在公屏。真不愧是 Joy 老师的组队啊！是的，对吧？你不想我就不动。打了吧，直接是进攻到了大仓的内部，这个投掷物的直接压低了 Clipper 的血量，再来一波的一个输出，直接秒了头皮，斯鲁特先放倒了一个，这个协同做的还是比较好的，侧面拉过来一打完一看，瞬间被团灭李逵。newhappy 同时在外面已经跑点了，打那么现在意识到场上毒没得操作了，那最后应该是一个打四啊，他出不来了。是的，打那么也是很敏锐的嗅觉啊。也是听到了在蹭烂人在蹭的这个脚步声，四打四，这面的四打四，心动，楠楠绝对不能倒，对，稳住，稳住，这个位置就是博弈头皮。倒一个，周平一颗雷直接是炸倒了达洛瓦的一名选手，对方好像想利用这个烟雾弹去保一下位。现在场面上很多的烟雾弹也会干扰这个投掷物的轨迹。小琴首尔，看到了，看到首尔是一个平台，这个过点能抓到吗？我再打一个，打入。还是一个撒单，是的，对方扶起来的一个首尔在近点了，看到人，哇！幻神也被放倒，侧面楠楠，哇，楠楠这个位置也太大胆了吧！这个三倍镜，但又倒了二点二，双方人换人，有闪吗？有闪吗？顶住这个头点，大倒漂亮，二打一，烧起来了，烧倒了，对方双人没机会了，恭喜 newhappy 在这局拿到18个淘汰成功吃鸡，天若赐我辉煌。我必天